起来有一故人，你往后去点，我让我跳过去。哎呦，什么故人啊？不知道前女友呗，还等谁？不准确。准确的说，应该是成为我女朋友之前的你。真恶心！我突然想起来，去年冬天你给我跳舞的事儿。我想，如果我要是没去机场找你的话，那就没有现在跳舞的你。说什么？怎么可能没有？只有他了。现在不是有吗？说那些干嘛？陪我跳一支舞吧，跳一个属于我们两个的舞。我不会跳。哎呀，来吧！啊，来吧！小红帽又见一只自己。